即时新闻综合报道。健身 APP Strava 能够显示用户在运动时的路径，也就是所谓的热图 Heat Map， 但澳洲学生鲁瑟 Nathan Ruser 意外发现军事基地内部状况可能因此曝光，而且当士兵在基地内走动时， APP 似乎随着路径描绘出建筑结构、各国机密重地接受影响。目前更传出台湾飞弹指挥部也在内。据 BBC 报道，美国中央司令部发言人汤马士 John Thomas 指出，美国军方正在审查其影响，不过若将 Strava 资讯点选为私人，那么相关热图资讯就不会在网络上公开。 Strava 也强调，目前开放的热图并不包括选择私人模式的用户。不过全球各国的军事基地位置已纷纷曝光，虽然基地的位置一般来说是众所皆知的，靠着卫星地图就可以看到，但 Strava 令人担忧的地方是它能显示基地内的人员活动状况，而在基地外记录的运动轨迹可能泄露人员常使用的运动路线或巡逻道路。一些在热图下已经识别的军事重地，包括美国在叙利亚和伊拉克的基地、福克兰群岛的英国皇家空军基地，以及法国位于尼日的基地。据 Telebeast 报道，台湾飞弹指挥部内的人员似乎有许多狂热的 Strava 用户在停放飞弹发射器的停车场慢跑，在某种程度上，这应该没什么大不了，毕竟每个人都知道里面有飞弹。但重要的问题是，台湾可能还有一些保密的基地，若士兵因为勤务调职再继续使用 Strava， 可能会连带让机密曝光。报道中指出，就算是私人数据被保密，但难以担保会不会遭到骇客窃取。据联合报报道，国防部发言人陈忠吉对此回应，此款 APP 经由手机网络定位进行记录，但国军要求营区内的手机必须管制讯号，以免被人定位，军方会全力避免将部队位置外泄。